绿粉啊，在看完沈博洋啊，还有一些陈柏伟他们的直播之后，然后就在翠上面留言说，就是说什么看了痛哭流涕啊，然后沈博洋还跳出来粉尊回他说，是因为你有那个高尚的灵魂，我怎么看这一块？就是现在这个绿粉呢，就把这个沈博洋造神为哈他们至高无上的神，所以呢，我只能说对他们来讲呢，沈博洋是电视光，是他唯一的神话哈，他们只爱沈博洋哈，他就是 super star 哈，所以有点类似这样的状况，任何人都不可以批评沈博洋哈，只要批评沈博洋的，一律出征。所以我看到最近有一些青绿的媒体人，竟然也因为他不认同沈博洋的说法，就直接被出征哎。所以我觉得现在民进党的这些同温层里面的激化效果可以说是越来越严重，那这样对他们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我觉得他们自己要想清楚。沈博洋啊就有提到说，就是蓝白以及一些媒体都在攻击他，说就是他是讲话没有公信力。其实我觉得是因为他过去的说法一变再变哦，尤其是他说他是认知作战的专家，要抓出第五纵队，可是他的说法呢，他的论述却不断的改变，从呢要先监控高风险的族群，包含是有几十万的这个第五纵队在台湾，而且什么陆生陆配啊，然后村里长啊、大学教授啊，还有什么黑道啊、公庙义勇啊，全部都要做监控，而到最后呢，变成是第五纵队只是假议题，那这个转折实在是太大。让大家觉得说就很不可思议，又或者他最近呢，我听到一个最扯的是，他说现在所有的媒体跟网络都是蓝白哈，然后我想说你是色盲还是怎样？这个几乎我打开电视台，几乎已经是每一台都是偏绿的，然后你跟我说蓝白这个是所有的媒体，然后还有所有的网络，我觉得这个是有色盲的问题。那再包含他在5月17号这个冲突之后，然后呢这个包了三角巾呢在头上，然后被大家有点觉得说，哎，是真的是这样用吗？然后呢，这个黑熊学院的这个第一领袖在5月17号的冲突的第一战，那就受伤。那到底这个如果今天中共打来的话，能不能够在战场上面，然后替大家就是奋勇的浴血奋战？哈，大家也提出了很多的质疑。所以我觉得是这一阵子以来，沈博洋所说的话，包含了还有另外一个我觉得也很扯的是，他说呢，因为这个国会改革的讨论时间很长，所以他本来要去参加一个秘密的会议，但是后来就没有办法参加，然后取消班机之后，还是有另外一个沈博洋去参加了那个会议，然后某个国安的单位，然后打电话给他，然后跟他讲这些事情，就是都太过于曲折离奇了，以至于大家就有点担心他的状况是否还好吗？那所以我们也是基于同僚啦，基于同事，那希望说他的这个身体精神一切都没有问题。但最近因为他的发言实在都是已经有一点出乎一般民众对于这个事件的评论的想象之外，就好像有点像是看到以前那个宝杰在讲外星人的片段的感觉，对，所以当然大家对他的信任程度就会比较降低一些。立法委员沈博洋说，他在五月份本来要去一个大家几乎都念不出名字的国家，要参加一个几乎没有人知道的秘密会议，但是呢，海外的安全人员却告诉他，竟然有人冒名去入境，而且入住饭店，最后竟然消失掉了。这样子的一个说法，事实上真的非常骇人听闻。沈博洋他竟然是国会议员，而竟然有人去冒名他参加一个几乎没有人知道的秘密会议，这个是多么令人毛骨悚然的事情。所以沈博洋的事件当然不能只在直播上说，必须要让国安单位去帮忙做彻查。那么沈博洋说，傅昆萁委员来救了他。事实上碰到这样的事情，我们每一位立法委员不分党派都会希望能够救救沈博洋，让他千万不能够继续遭遇到这样子的待遇。所以我已经发函给国安单位和外交部，请他们要彻查这件事情，因为如果有人去冒名中华民国的国会议员去入境，而且去入住一个秘密会议举行的饭店，却完全没有任何的追查的话，这绝对是不能够被允许的。所以沈博洋委员，你不要害怕，我们会一起来救救沈博洋，然后也要求国安单位一定要切实执行。民进党就是这样啦，造谣一条龙哈，那么基本上死不认错哈。答案其实很简单哈，就请陆委会站出来交代，请国安单位站出来交代嘛。事实只有两个嘛，
有跟没有。那今天如果有，我要请问一下，国安单位为什么不动起来？为什么不把人抓起来呢？今天把 这些所谓的不用反渗透法、国安法来去法办，今天被民进党人士、被绿媒来指控说有中共人士盯梢的政论节目，有就抓出来一枪毙命嘛，证据摊出来一枪毙命嘛。那、啊、如果没有的话，那抱歉啊， NCC 要不要进入啊？这些天很多的一个绿营的政论节目也都在大张旗鼓去谈论这些事情啊。那我想请问，那这些算不算是不实的报道？那 NCC 你要不要进场来去查这些不实的报道？那同样的，今天这些面对这些释放假讯息、假谣言的这些民进党人士，那我们过去很爱抓假新闻的政府，请问你要不要也要站出来管一管、抓一抓这些假消息的来源？所以答案只有两个：有就把事实真相交代，就把人抓起来啊！如果没有的话，那就出来澄清，然后呢就跟这个受到牵连的电视台那说一声抱歉呐、啊，就这么简单呐、啊。那该走的法律程序就去走啊。说穿了这件事情，摆明就是王立强事件 2.0 翻版啦、啊，就是一个扯到不能再扯、离谱至极的一个剧本。但是呢，就是还是会有一堆民进党的人士啊，装瞎啊，装不懂，然后呢在那边瞎起哄，造谣一条龙就是民进党。沈柏阳不就是造谣一条龙的龙头吗？他的讲的话基本上公信力就是如此啊。当初说很早就已经发现也是他，对不对？那想请问沈柏阳，如果最后查无此事，今天你要不要站出来负政治责任？沈柏阳就造谣一条龙的龙头啦。今天自由不是报道那个新华社介入到我们那个媒体的运作嘛？然后结果卓荣泰就说：“哦，这里正式的 NCC 人事要赶快通过。”他们是用抗中台去施压蓝白嘛？这样。现在当然就是用影射的杀伤力最大嘛。那请问是哪一家媒体呢？那要不要公布出来，让这家媒体能够这个正大光明的告诉大家说没有？再来 ，NCC 跟这件事情的关系 ，NCC 有在查媒体吗？有在查媒体内部？按照卓荣泰的说法 ，NCC 会去清查媒体内部有什么样的人员哦。但是这应该不是 NCC 的业务吧？所以 NCC 的人事案，你们如果能够提出好的人选，自然有机会能够通过。如果你们提的还是像过去这样子的人选的话，那当然我们要审慎的来评估哦。所以我觉得利用这个新闻，然后一个不具名的、没有根据的消息，就想要去把 NCC 的人事强度关山，我觉得这一点呢，用这种方式，民进党真的已经老套了。今天自由时报是报道了说新华社的记者去介入台湾政论节目的运作嘛，然后现在这件事情爆出来之后，卓荣泰就说哇，这个就是 NCC 人事案要赶快过，那这是不是用抗中来施压蓝白要过 NCC 人事案？这个关联到底是什么？我个人觉得说这个是不是有新华社来介入我们的政论节目，这个可能要取决于这个事实的一个真假，还有目前的证据到底是查在什么样的一个地方。如果真的所属实的话，就把摊开证据，那当然会有一些这个像 NCC 部分要做出立即的一个处理，但目前都还是停留在据说据闻，我们还是要看看实际的一个证据，才有办法对后续做出一些的评断。